神仙。欲知深浅身后事，可问眼前活神仙。有动静了，这畜生我可是见过，吓死人了。你们烦死了，老是在我家门口摇铃转悠，吵死人了。咋回事啊？就他们，再不走我放狗了。这位大姐，且请息怒，本仙儿云游四方至此，不闻凶器在此蛰伏，于是就四处寻找，不想叨扰了清静，还请见谅。哼，还嗅到，你是属狗的呀，走不走？虎子就走，就走。慢着。有何见教？是求签呢还是问卦呀？有，这不接西头那个算命先生吗？怎么今天不摆摊改摇铃了？这原是行动不方便，这不新收一徒儿，混口饭吃，混口饭吃。那正好，自己送上门来了。这位施主有何见教啊？别废话，还钱，还钱。还个什么钱呢？哟，嘿嘿，大仙儿，你跟我揣着明白装糊涂是吧？啊，那日我在你摊上买了张避蚊符，回来屁用不管。嘿，大仙儿，你这避蚊符不管用，是不是该还钱呢？且慢。且问施主买的是多少钱的？哼，一个钱的。那贴哪儿了？废话，我当然贴房里了。那五个钱的才是贴房里的，这一个钱的呀，要贴在蚊帐上方能管用。放你个狗臭屁！要是有帐子，还要你的避蚊符干嘛？那要是帐子破了呢？破了贴上去它也管用。那当然，把我这驱蚊符往那洞上一贴，保准管用。虎子，去咬他！你为我而吃！这位姐儿怎的如此蛮横啊？大爷，你可得好生管教你的闺女呀、啊！要不然这以后怎么嫁得出去呀、啊？呸！刚才呀、你放的是狗臭屁，现在呢又放了个狐狸屁，又臭又骚呢。姑奶奶我还愁嫁人吗？姑奶奶我呀都已经嫁了两个了。有眼不识泰山，有眼不识泰山。原来这姐儿她不是。瞎了你的狗眼，这位是我家里的奶奶。还狗眼看人低呢。敢问是大奶奶呀还是少奶奶呀？废话，这家就我一个爷们儿，你说是大奶奶还是少奶奶呀？小孩子扎娘怀，找的就是你大奶奶。你是哟，不记得我了，那是小爷我曾经来过呀。你们干什么？是什么人？诚心找事儿是吧？官府办案。就你们俩还官府呢？那姑奶奶我就是皇上了。虎子上。哥哥你行啊。我这叫壁虎掀门帘子，小露一手，改日一定教教我哈。好说好说。来人。是、干什么？捕了这对狗男女，牢中羁押，听候刘大人提调。谁敢？你们是不是抓错人了？放了我们。老实，老娘我招呼里有人，到时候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我呸，小爷我朝廷里还有人呢。瞧你这娘们的骚样，又浪又贱，心黑嘴欠，还敢放狗咬我？不知道小爷我天不怕地不怕，就怕狗吗？老娘我跟你拼了！
稳当了，动不动了，哼，臭娘们儿，你，哎呀，打散头发给我含着含着呢，哥几个走，你放了我们，你放了我们。御史中丞奉旨巡案东南八府，刘伯温，刘大人到。恭迎刘大人。奉旨办案，讨扰各位，请刘大人入衙升座。各位请了。各位，借衙办案，刘某不客气了。是。楚州府尹郭方刚及属下各职参见大人。参见大人。免礼。谢大人。来呀，升堂。升堂。大人，有点着急了吧？下官这边还无甚。我说升堂。升堂。三班衙役们听了，擂鼓升堂。三年前张青被杀一事，现由本官旧案重审。听好了，各位，堂前站了。没听见吗？让你们堂前站了。让我们堂前站了？这不提原告也未尝被告，倒叫我等堂前站了。那你是想当原告还是想当被告啊？大人，我等官小位卑，但也是朝廷命官，大人最位列三台，也不可随意羞辱我等。羞辱？我问你们，是把你们送到都御史衙门，还是押送至京城交由锦衣卫查办？哪个算羞辱啊？本官让你在这儿交代，已经是给了你们天大的面子了。还不快去站好！这要不然我爸是站过去吧。你就是当初张青一案的主审张同判吧？这大人是如何知道的？本官今日旧案重审，让枉法官员站堂，你看看你，头一个你就过来了，不是你是谁呀？不贪赃，不枉法，心里没鬼，襟怀坦荡，你们站到这儿来干什么？嗯，你们看看人家。完了，就那站着吧。请教明慧，在府中所任何职啊？入州府治中，裴怀，见过大人。免礼。心底无私，天地乃宽，你这棵槐树将来或许可以擎天呢。大人过奖，下官实不敢当。本官奉旨巡案，就是要沉冤昭雪，扶正驱邪。裴怀听命。下官在。特命你暂代处州府事，协助本官彻查张青一案。
是。大人，后院已经找遍，还是未见凶刀。可刘大人说，去看看。是。井底掏过没有？下井。是。先生回来了啊。这一天可累死我了。都御史衙门那边怎么样啊？刑具刚一摆上来，一个个就全招了。你咬我一口，我咬你一口，都是怂货。就是再不济你也得熬他一两堂吧。要是换了我，我行行行行，别提你那回了。刘大人。嗯，果然不出大人所料。青田县民江城陈冤上诉一案现提堂问审。来呀，代原告。是。小民江城给大老爷磕头。原告，念你头上有伤，赦你不跪，站起来答话。谢大老爷。江城，我来问你，所告为何呀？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，无端认定小女杀夫。谁人所判？州府衙门。青田县可有定验？这个小民不知。传青田县。传青田县。青田县正堂参见大人。站起来回话。谢大人。青田县，下官在。我来问你，明案一问由县，再问州府，你青田县为何不判呢？此案前任经手，下官未曾染指。可有文案？下官也曾问过刑房，没有文案。荒唐！既是经手案件，为何不留文案？皆是前任所为，下官也不明就里。传处州府。传处州府。人已带到。戴罪官甚，府尹见过大人。处州府，你可知罪啊？下官知罪。处州府，本官告诉你，你贪腐一事，本官据实上奏。今日堂上只问张青一案，你要据实回答。下官不敢隐瞒。你凭什么判断那江家燕就是杀害丈夫的凶手？大人，当年并非下官亲自审理案情，是那通办张忠义承办主审的。那在落案状上用印的又是谁呢？本官问你话呢。正是下官。人命关天，当时有无复核？没有。事后可上报刑部？也没有。既无复核又不上报，你凭什么敢用印呢？这个实话实说。本官告诉你，我念你现在还是官身，给你存些个体面，如若不说实话，定不容情。下官愿说。那就从实招来。大人，当年张通办送了500两文银，说是销毁了文案，就没人再来稽查此案，不判死罪问斩，就不用上报朝廷。你收了那银子？收了。嗯，你做的好官呐。下官知罪了。下去听三。是。传处州府原通判张忠义。传张忠义。是。人犯张忠义带到。大人，腿被夹了，屁股烂。